哈喽各位同胞，大家早上好，欢迎来到英国大胖兔的频道。今天我们要去 Jeep Safari， 我老说叫法拉瑞，其实 Safari 就是我身后的这个吉普车，一大群人，我这个车上十几个，就有人朝你喷水枪什么的。昨天我的游艇上，不是游艇，玻璃船上有人告诉我了，所以我今天做了充分的准备啊，把我的相机拿塑料袋子盖好哈。我们挺颠簸的，这一路上开了5分钟呢。他说这是一个 meeting point， 让我们休息一会儿，有抽烟的抽烟什么的。很多这种的小猫，不过我喜欢它们，它们都是流浪猫。这边有一个民宅给大家看看，还都有柠檬树，这边的居民好像都很流行种柠檬树，还有这种的叫什么，这种房子，就我发现很多都是这种像古典木质，而且每个这是热带国家嘛，都有空调。我们就在这里，车的样子在这里，好多人都在这里等。你看他们的街道，哇，真棒！还有 olive tree， 其实 olive tree 在英国都很贵的，那么一小点的1000多，这得多少钱？这不得是20几千？然后看到这边，你看，给大家拍一下，我觉得好漂亮的花，人家咋种的，咋就那么好呢？和世外桃源似的，好漂亮。在这停一下，说是叫 photo break， 我给大家看一下哈，是非常美的一个地方。然后呢，好像是一个山谷，我就发现这个 Turkey 有很多，这是我吉普车好几辆，据说要朝你喷水嘛，所以我就准备了一个这种小袋子，把我的相机裹起来。Hello， 很多的松树，哎呀，然后差点溜倒，你看，没事，死不了。Oh my god， 一大乌龟啊！他把乌龟扔下去吗？哦，放到什么地方 ？All says Sky TV。This is for Tarzan。Good morning, guys. Morning. Welcome. Lights all day. Reinhardt movie and picture.Please, Jeep Safari, not all included. We have free lunch, 1 o'clock. 然后你买那个握手棒、水枪，我就不买了，因为这边有人买了，我试了就试了吧。我的缝在 bag， 在这个包包里已经包好了，就和互相打枪似的哈，打水枪。每个车呢都向你喷水，然后有个人，我这全身都湿透了，不过还是蛮有意思的。Tourist guy 呢，刚才跟我还聊了一会天，我说我是中国人，他非常热情的和我握手。那个人呢在那边拿着 garden hose 呢，就朝你喷水。Yes, Rambo here. Oh yeah. Oh yeah. I love you. Love you. Thank you. Be careful, your husband kill us. Ah, he's there. He doesn't mind. He doesn't mind. He's not jealous. 他们的行程就是呢，这个活动打完水枪之后呢，带大家来吃午饭。这是一个很僻静的，像是农家小院似的这么一个地方，拍给大家看一下。就是这么一个地方，好像在一个山林里。刚才打水枪的地方有很多 poppy fields， 哦，这是石榴树。我发现，这个 Turkey 就是很喜欢石榴，有很多石榴树，给大家看一下。种的是蕾蕾。那个导游也是特别逗，特别搞笑哈，这就是那个吉普车好几个。我本来想不坐在这个水枪这，后来我想还是蛮好的，水枪是非常好玩的。Hello my friend， 哎呀 ，Well done， thank you。是呀，Turkey pizza， 这好像是 Turkish pizza， 哇，好像是我们中国烤火烧似的哈。说的在超市卖的水果的那种树，我看着就是这样的东西，但是我不知道能不能吃。我感觉呢，在树上是这个样的。小伙子，这个有点软和了已经，但是我也不能摘，也不知道是什么东西。Thank you very much。看衣服 ，Thank you。给了我这能吃，我尝一尝哈是什么样的，不是很好吃。这是土耳其的海滩。
路应该都是这样的，都是这种路。不相信。啊，从英国女孩没不怎么走这样的路哈，也国情不同。中国人嘛，我们见这种路就是没走过，电视上也看过。在这个地方山上，我们现在去又汇合哈。汇合的地方，给我感觉是一个蛮古典的中国式的小渡桥啊 ，waterfall。幽静的山谷，像是隐士居住的地方。I might be wrong. 能听到溪水的声音。哇 ，it's beautiful. Oh, look, it's beautiful. 把这种小竹篮总让我想起中国李子柒姑娘的家，是不是就这样子的哈？好棒。啊，对，没竹子哈。Look at me, brother. It's all busy. 人家说了 no. What? 那个男孩上哪了？ Thank you. He's coming. 然后就是沿着他走一下，我本来想拍那个男的跳水的跳镜头，可是我每次上去刚打开盖子刚要拍他跳完了。你就从这小溪谷过来的，森林 Jurassic Park， 声音都好美。是啊，崂山道士之类的住在这种地方，每天来采集新鲜的泉水。就是沿着小溪谷下去，声音也刚才看的那个溪水呢，这个从这个桥底下，然后就下来之后就形成了瀑布。Making Turkish tea traditional， 就传统的 Turkish tea， 你看一半。Hello。旅行结束了，差不多在这待20分钟，他就让你在这喝 tradition 那个土耳其的茶，然后就在这里集集合，我们就要回去了。所以如果是大家做这个 safari 的行程，一般就是玩水枪，如果不想被弄湿的话，就一般三四个车后面那个，然后就到这个瀑布来看一看。我再去吃午饭了，从这走了以后就吃饭。吃饭的这个地方了，哦，要坐在这上面吗？它是很幽静的这么一个地方，给大家拍一下，很幽静，我觉得是很好的，不比饭店差，应该，因为这就像是普通的民宅。这种花在土耳其很多，然后我说这个东西是抓 crayfish 小龙虾的，我过去给大家拍一下。我还第一次听说小龙虾用这个方式去抓呢，就是这个东西。他说呢，就是放上一点 bacon 在这个上面，然后把它放到这个 river 里边，就能放上一点 bacon， 那些龙虾，对啊，龙虾不是有爪子吗？然后就能 caught， 就能。在这里就能把它抓上来了，捞上来。Caught me, yeah. 你好吗？你好吗？哦、very good, very good, very very good. Yeah. Good love. They told me this is not 不是抓 crayfish， 是一个 lamb， 我还以为是一个 lamb。你好，你好，我是大神。Very good. Oh my god. That's brilliant. Naomi, that's brilliant. 你好，我是 Batman. Batman. Yes. Very very good. 我觉得没了。有很多这种的，是仙人掌吧？因为 Turkey 大概是很热，仙人掌我觉得墨西哥很多，这个好像还能吃呢。
你看可多呢。大汉呢就在这走了一下，我觉得这还是挺漂亮，尽管比较荒凉，但是呢给人的感觉却非常非常的温馨。这种 poppy 特别多，特别漂亮的小野花，很漂亮。哇，都是野花，但是都好漂亮的，是不是？看多好看，好看。我刚才还路过那个 poppy fields， 可是那些人朝我们打水枪，我没法拍。现在来到这个海滩，你看那边上有，中间给大家看一下的人都可以走到海滩中间，因为它是一个沙子的，没大骆驼。Yes, ice cream. Хорошо, видимо, и ров. Внимание, внимание, внимание. Где тут на? Вернее, скажи, пожалуйста. Да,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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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да. 你看 Turkey 卖 ice cream 的，他得逗你一下，觉得挺逗的，没见过。他们拿 ice cream 抹那女孩脸上了，就是。我没见过。他们拿 ice cream 抹那女孩脸上了，就是。他在往下耍着，把那个弄掉了。今天回来了，回来以后呢，就发现我把那个 beach towel 从 hotel 借的10磅钱那个 towel 给弄丢了。他就是让你下去做按摩，那个店呢，10磅钱一条。因为他有，我听说有打水枪的嘛，我就拿着一条，没想到我给大家看看是怎么回事吧。我本来呢是把那个套装进这个里边去的，结果呢我不是，他怎么他自己能开吗？这个东西他自己能开吗？结果上了车发现他扁了，那个套就不见了，所以要赔10磅钱。这倒是一个教训吧，不过手机倒没丢，但问题是那个套那么大，他怎么跳出来的呢？这怎么能跳出来呢？这我就很纳闷，我就只记着把它这样塞进去了，然后就不见了。你说就今天发生了这事，你说没捅，这真是不知道怎么需要这个福尔摩斯来破案。这个东西吧，拉上可能是没拉好，那没拉好拉成这样它也不能跳出来吧，又没长腿。你说上了车发现坐错地方了，这是本着不要缠着被子被大胖兔坐了，而且刚才隔着屁股，它这个 safe belt 不能这一坐呢，隔死我了。来到这个地方呢，它卖大鱼给大家看看。哇，鲨鱼吧，它很大呢，哈哈，加的菜不错。The Hub 就是晚上，它还是开着很多门，很多店。面对的大海，上海是不是外滩也是这样？不过我觉得上海外滩的很贵，我去那我没怎么吃，好像是牛排是好贵，我记得多钱忘了。反正这凌晨4点 shop 也是 open 的。给大家看，这个鱼是活的呢，这个，喂。对吧，嘴巴动着呢。哦天啊，那大概差不多就是这个样子。Mamres 半夜12点也有地方吃饭，而且太多了。这 center 呢是 Turkey 一个比较好的，给我感觉刚我那天去的那个呢叫小市场，就是和比较贴近平民化的。这个呢就是说也卖真货也卖假。今天的回来呢给大家介绍一下我买的，这是纯手工做的，叫 olive soap， 就是这个我这个 soap 和 soup 不分，就是肥皂。它这个呢就是说以前呢是绿的，这两个是超市买的，超市就是可能加了一些化学物质，尽管它叫 natural olive， 可是加了一些，它闻上去都很香。这两个就可以洗脸呀洗身体呀，这个就是手工的，它先给你切，然后放上半年以后就从绿色变成这种颜色，据说是对身体啊对脸啊都很好。然后还买了一个这个东西，差不多3磅钱吧，也就买了这些东西就回来了。还是感谢大家收看哈，感谢收看，我们下次再见。